我们就椅子拿着，我们就到外面啊。他在教室里面。没有，我们就坐在外面了，把窗户打开啊。不知道。我仔仔。我仔仔。我生意人呢。没有，那个动啊。在这里啊。你到时候你就看到我跟邱敏彤绑在那边。要碰的吗？我放松松。他应该有动啊，是有人监看而已啊。手可以这样子好不好？可以这样子好不好？你。这边的邱敏彤还会动吗？不够看。干脆，嗯，邱敏彤坐我的位置，我跟你这样打，然后看起来很漂亮，够力。然后他的乖的，他不听话。打七月十号你们还在那个哦？你还在一啊？然后你们是七月十号在一啊？七月十号我们还好。这还就隔一个礼拜嘛。七月十号在。